乡亲啊，讲这个风台，不管是咧行的路草，也或是强度，拢甲当年的纳莉风台真相共。当年的纳莉为登陆台湾到出海有49点钟遮尔啊久，伫台湾造成灾害。气象局的局长陈明典嘛，伫面册来发文章，讲这个风台合并着热带的风气，这毋是定定发生的现象。伊阁来强调讲，这个风台的强度也会阁继续来增强。啊，这个风台是毋是有可能会像21年前的纳莉风台冲来台湾呢？即摆是将做大家关心的焦点。落一暝大雨，水真大港，互台北市做大水，甚至损断民众的厝。2021年9月17号的强度风台纳莉的威力，互台北交通过路畅畅，坐运铁轨路拢做大水，南部地区嘛淹甲真严重。当年纳莉拢来台湾到出海超过49点钟，互台湾真个所在24点钟拢伫咧上大雨。虽然那风台不管伊路线强度，拢和纳莉风台相像，啊，敢有可能会和21年前的纳莉同款扫尾来台湾？南侧的这个热带性低气压的整个云系，渐渐的也并入了台风的环流当中，因此预期未来台风它的强度或是它的暴风半径都还可能有稍微在增强的一个趋势。区域滞留的时间大概就是从今天的下半天一直到明天，那3号开始，它慢慢的就会往北移动。那在未来台风不管是滞留在这里的期间，或者是它在通过我们东方海面的过程，都是属于比较北风到偏北风的环境，因此这段期间北台湾的降雨就是会比较持续。中央气象局陈明典嘛伫咧面册提醒，虽然那风台合并热带风气，毋是常在看到的现象，强调这个风台会愈假愈大粒，威力嘛愈来愈强。当年纳莉风台敢若外围环流带来大雨，就惊到人。合并热带性低气压风气虽然热，外围环流和风场带来风雨威胁，嘛真厉害。Hello， 大家好，我是乃瑜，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第一个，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你按赞了吗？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赶紧订阅起来，还要记得按赞，开启小铃铛哦。